晚上要讲这篇文章，是我从到飞机的千里之外的新加坡乡亲，请到了这本《千里之外的看见》这本书。那么我要讲这本书呢，是师尊在千里之外看见的一个事实。他看见了什么呢？师尊在千里之外，他看到了好大的一片黑云。那么这片黑云是什么呢？当我讲这个故事呢，我希望大家在座的今晚上全部的弟子都要警戒，甚至全世界500万弟子的都要警戒，这个非常非常重要的。那么这个故事呢，我不拿千里以外的故事来讲，我只是拿就在我们眼前的本地澳大利亚国的真人真事来讲。这是师尊出在这本书的。当我第二天硕书的第2天，我偶然之间看到了这本书，翻到了这一页，我的心里面非常的澎湃，就如那个海浪的跑在我心里跳动。我觉得这个书，这个故事词典跟他来分享，因此我也想到，正好这个梁王宝忏慧君上师在主坛，我就为了这位仁兄报了这个梁王宝忏，也为他报名那个地藏王法会，希望他能够脱离这个毒海，这个地狱之苦。那么这个书的开始是呢，就在很久的以前，那当然不是原始时代。那么就有一个人，我不知道他是男的还是女的，说的不大清楚。他就皈依了我们的师尊。当他皈依到我们的师尊呢，他非常的努力的学习修法，还有度众生。因此呢，师尊呢就封了他一个堂号。那么就封了一个堂号之后呢，他就很努力的去学了，去修了，他也出家了。那么这也举办了一个经术的会，那么他也度了很多的众生，也印了一本《地藏王菩萨本愿经》这一本书，师尊也有给他写了手记。那么就是因为这位师兄他皈依了师尊之后，由于他的缘分，让师尊有这个机缘之下认识了佛教最出名的5名长老，也在机缘之下让师尊跟那个华教的萨迦派达清教主仁波切结上那个善缘，甚至很多。那么其中就有另外一位弟子就问师尊，这位师兄如此的功德无量浩大说经说法印经术度众生，那也建了一间大寺庙双层的大佛殿，为什么他如此的英年世师呢？那么早就死翘翘了。这个是他问师尊的，师尊就非常的黯然的悲伤，他是没有话说，他就为这位师兄进了个禅定。当他进入这个禅定之后呢，他看到了，师尊看到了这个虚空中一片好大的一片黑云。那么这个黑云呢，是漫天补地的而来，就把这位师兄卷出来，就好像那个蚂蚱春卷那个含金饼就是没的，我加上去的哈。那就把它卷住了之后呢，那么这个师尊又看到了这个一大片的黑云，漫天补地的而来，就把这位师兄的身上的功德之光、心性之光没盖了，就把它按住了，就发不出身上的光亮的功德之光。师尊又看到了，正式的看到了这片黑云把这位师兄卷住，飞呀，不是环游世界，也不是飞到西雅图雷藏寺去见师尊，更不是飞到
那个双莲子佛陀净土，他就飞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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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也不是飞到他的老家，他飞去哪里？他就在飞呀飞呀，飞到了一个叫做地狱的五毒世界，一个毒海之州。这个毒海之州就把他泡进了这个毒海，就这样子，他就进了那个毒海。那么师尊，他真的很遗憾，也很悲伤，内心的实在说不出的难过。他说：“这位师兄，这位上师，还在这里。”姓林呐。他说：“这位心灵的师兄林贵胜，他是莲云金刚上师。因为他为什么他有这个下场？师尊说，他根本忘记了上师的教诫，他根本抛弃了誓言，他也忘记了他一个上师应该的本分的。”皈依的誓言、传法的誓言，还有度众的誓言，还有扶持的誓言、守戒的誓言，就是因为他得意忘形，他忘记了我们的根本传承上师。他从零开始，他怎么样得到有今天的成就？一旦他得意忘形，他就诽谤了师尊，下了定杠地狱。所以，我们生活中弟子。你们皈依了我们这根本传承上师，千万的要记住，不能犯第一条我们密宗的。是我们密宗的实施大戒的第一条戒，就是诽谤金刚上师，落金刚地狱，永不超生。我希望各位弟子都要去看这一本书，去了解这个十四大戒，这个非常的重要，是我们每一个人要谨记。后来呢，师尊觉得内心的非常的难过与遗憾，他说：“这个诗句，假如我们一个密行。”一个密教行者，你诽谤了你的根本传承上师，那你就是将你的根本尊以及行者这条线就断掉了。那么你断了这条线呢，不论你怎样修什么法，你都没有成就，从来有了那么大的功德，你都一定非下金刚地狱不可。因此呢，师尊说，师尊非常的慈悲。师尊说，他看到了一个好大的黑云缠住他。假如在这个时候，他还念住师尊的名讳，他还念住上师的心咒，也许他还有得救，假如他还是这时的忏悔。他虽然是诽谤了金刚上师，诽谤了师尊，他摄食了忏悔。师尊他说他也许还有得救，但是师尊还说，他看到黑云缠身之际，假如他给一个电话给师尊，师尊会为他修一坛复轮法，附魔的附，法轮的轮，复轮法，这就是师尊的慈悲。师尊随后说了一句话。他说：“我就怎么忍心见死不救呢？我相信师尊他会救他。所以当我看到了这篇文章，我心里面呢有点很触动。